该是 OK 的嘛，礼拜一，结果呢，就因为所有的整个县里面就有一个地方它没有开机成功，继续全部宕机。那我们知道在软体里面啊，基本上你有一个叫 bypass 的功能，就是说，哎，你这个主机没过，我们其实可以跳过去其他地方运作。那这是一个很基本的假设情况下，因为轻忽这件事情，它就让这事情爆发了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台湾现在的政府的问题在这个地方，你不要小看这些东西，因为这里每一两个小时的损失，如果你算是比如说我因为这件事情贷款就没有办法下来，我的费用就没办法去缴，而且那个车费什么东西算起来，对大家生活上的困难度很麻烦。因为特别这件事情哦，像很多上班族，他为了一些事情他必须请假去弄好这个身份证，那你这请假还有包括交通，事实上很让人家很麻烦的。回到公司，然后这件事情在交接，这个我觉得这个是不便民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更关心的是，这个是21亿的一个案子，21.7，这是绝对是外包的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想标给软体公司做的，对，可是这是多么重要的所有全国的这个户政资料，所以这个资料的保密它到什么规格？基本上来说，这个里面所牵扯到就是个资嘛。对啊，其实个资各自的保密到什么规格？这是最核心，户政是最核心的，这才是我们最担心的一个事情啊。这个应该啊，他都可以搞到这样宕机，我显示就还没有。你知道意思不？这个部分一太可怕，一定我倒是比较不担心啦，因为它不是外包，它就是它这个工程分硬体跟软体两个部分哈。硬体人就负责电脑啦这些设备嘛，那原本是大同，后来大同不做了啊，换给交给另外一家做。对，那软体公司呢，就是董事长叫做冯定国，大概可能很多观众朋友忘记这个人了。他以前当过市议员，也当过立法委员。他有个姐姐叫冯定雅，也当过市议员哈。他是那个红三军的副总指挥。对，然后呢，出事之后呢，软体公司推给硬体公司说你这个硬体规格不够，所以会宕机。硬体公司推给软体公司说你为什么不做平行测试？啊，所以两边互推，现在到底谁的错？我说我不担心各自，就是因为软体公司他只负责写软体，那资料 key in 好转移全部都是还是我们的户政事务所的公务员。所以咱今嘛，行政院呢，什么几个部会到底都几个部会的信金姐，高通波及的 e-tag， 咱已经堵到荷兰了。好，内政部一个民政系统，起码赌个芬兰呐，好，是不要撞。而且行政院其实你明明就有资讯的人才啊，你有统计的人才，你有科技的人才啊，然后你连内政部处理一个户政都处理不好。而且我最好奇，户政不是什么高深的难度，连千禧年的电脑危机我们大家都可以解除了。你户政这种东西，你解除你没有办法摆平的。这么阿哥，我觉得这么严重的事情，没有能力到一个，可以不用出来讲一句话，不行。到现在是消消气耶。这么阿哥，我觉得国发会啊，你赌个爱尔兰啊。国发会刚成立，没开多少？8亿，要盖国爱尔兰，盖新大楼。那为什么都要叫蓝呢？都苏利南。哎，刚成立的单位哦，什么事还没干？第一件事，先盖，先花钱盖好，盖大楼，盖办公大楼。它应该是国家地皮发展委员会。有时候就觉得说，是不是自己会的字太少，已经没有办法用什么比较精准的字来表达自己内心的愤怒了。真的，可是每次发生事情模式哦一样，刚那个年旺就讲，他说软体推硬体，硬体推软体，其实都一样啊。台北捷运发生问题的时候，土木推机电，机电推土木，啊，永远找不到到底或那个源头到底在哪里。不是，可是这事情一定有个主事的人，你总要内政部长啊，主事都是上面的人啊。但是我要为那个户政人员讲一句话，就是因为我太太以前也是户政人员，那其实哦，我自己是医生嘛。事实上，我们在医院里面哦，用那个我们有所谓的医力系统，像我们医院也历经过好几次的系统转换嘛，系统转换没有办法，因为隔几年那电脑太旧了，你。作为系统已经没有人在用了，好你一定要升。给你坏了，好。不是问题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说现在电脑出了一点问题，其实我们不要到宕机哦，它只要慢下来的话，其实所有的，比方说门诊外面的人，其实就跟那个户政也是全部一关卡一关号，一关卡一关啊，对。对，大家都开始躁动，不断的进来问啊，其实倒霉都是什么？都是第一线被骂的，都是第一线人。可是呢，你说医院电脑宕机，我们怎么办？其实还是可以做，户政还是可以做，就是怎么我们在想办法把库房的纸本找出来，要单用抄的，对，其实户政也可以啦，把旧的纸本都弄出来。每个户政事务所都放一个李宏源的人形立牌，你买马王，你买蚂蚁，那可能会骂第一线，因为第一线他是更累，花更多时间承受更大压力啊。对户政人员来讲，他甚至是给不赢，尤其过去这。一个礼拜，护证人员背极辛苦啊！来，先休息一下。挨骂了吗？对，直接不是他们直接把油直接往上泼了。
去外面买个酱油回来啊，然后新闻大画画。好，我是觉得对政府真的要更多的监督跟要求高一点，鞭策，要不然你上从 e-check 到户政，你就觉得说这几年是冷机招奸。其实不是只有，应该从那个当时马特拉，就是我们说的木栅线，那时候转换就已经出事了。现在这个事情没有解决 ，e-check 是你现在看到了，还有包括我们说户政，还有一个我们正在进行，恐怕永远不能通车的那个机场捷运，不会通车啦。对，它那个要通车，可能不知道什么时候，因为它最核心的部分，也就是一样是属于这种软体机电，根本就没有办法使让系统。硬体都做好，系统没有办法进行。我发现我们这个政府从当时马总统在台北当台北市长一到现在为止，他都没有学会一件事情：硬体不是只要美，软体要更能够实际，而且要不断的测试完之后，最后确定完之后再上线。他没有学会这件事。哎，这个案子是什么时候？从2016年到现在，现在是2014年呢，总共是花8年的时间，8年运作这套系统出来是大宕机。你想看 ETAG 已经造成民怨了，理论上那个神经应该绷紧了。对，这个 ETAG 是已经是就这个事情发生都没有任何的感觉，这些一零一代的这些内政部长都一副不关他的事情，跟你讲各部会轮流放火，真的，所以这里面问题已经是说我们现在政府哦，我们总共花了1兆8000亿的预算，1兆9000亿预算，其中有将近1兆2000亿是给这个所谓的我们这些人事费用、退休金费用，给他们这些运作费用、什么特资费之类的事情。你发现他们领这么多的钱之后，事情没有做，而且我们这个政府还在不断扩大哦，我们又把这些雇员还有他所谓的派遣工算进去，我们的政府跟相对于2300万人口，不只是大，是很大的政府，14个部会，比美国部会要大，比中国部会要大，这么大的机构里面，他不但人流放火，而且是啊，对这种事情他没有感觉，没有人愿意为这个事道歉，没有螺丝的问题。为什么这样，你知道吗？大家都不在乎了。这个案子，你看到最后追究谁？追究户政司长谢爱玲哦。刚刚杰明讲很好，假设今天好这些事情，遇到错就有人要下台，就有下台的压力，要换人。现在不是啊，现在是每个部长只要你捧某个人，捧到爱尔兰，捧到格陵兰，你捧到什么纽西兰，对，捧到纽西兰你就没有事情。不行啊，格陵兰跟纽西兰，对啊，你只要捧老板捧到格陵兰去就好了。我跟你们不是这样吗？我刚刚有讲我太太在户政上班嘛，那大家也讲啦，阿扁那时候改革户政，对，奉茶服务变好，柜台降低啊，但是我跟你说，他们的同事，我听他们讲，几乎90%都非常讨厌阿扁，因为增加他们的工作负担。对，没有错。对啊，你要知道马英九这整个政府，还有我们现在内阁很多，他们都好喜欢马英九。不是，这些人的出身背景是什么？很多人都是从官僚系统出来的。其实你要叫他们去 push、去逼、去施压以前他们那些同事，对，不太可能啦，不太可能。可是台北市做了之后。其他全国都跟进，就跟进啊，跟进嘛。这个已经做了，没办法。那其他没有做了，我跟你讲，不做就不做了。政府只会做一件事情，编预算，然后发包，完了他就不管了啦。有了，他还会再去看，再去逼，他还会修厕所啦。他除了管这种厕所小事之外，牵涉到2300万人生老病死的户政，你出生、死亡登记都得靠户政，没有在管这个。我们讲一点有趣的啦，那个。美国有一个25年的节目哈，最近结束了。那个叫杰利，他是一个脱口秀，他常常骂那个嘲讽那个奥巴马。就他结束那一天，他掉眼泪哦。好，他说：“哎呀，想不到我也有结束的一天。”这样，因为收视率吗？好像他没有写原因，可能是他也许他想休息了。但是呢，他有找奥巴马帮他弄一段贺词，就是一段讲话。奥巴马说：“其实我知道你骂我骂得很惨，不过你也不用担心你未来的工作，我已经帮你找了一份了，因为你刚刚讲到格陵兰，我会正式派你到南极去当大使。”这个幽默，美国人可以开这种幽默，可以开这种玩笑。你看，对奥巴马多高招。好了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个，虽然天气很冷，看一个很热的新闻了，好不好？这美人，你就有这样的机会。为什么？你现在有自由身啊！哦，我单身了。对啊，而且你女儿一定有男同学啊。每个礼拜找
回家吃饭了。现在14岁，身高要在180公分、70公斤的。伊娜的同学是几年级的？算高七年级，七年级，国一年级，差不多13、14岁。对，这个呢年纪稍大一点，这个应该是国三，好，他是17岁的，17岁高一了，对，高一了，超过高一了。等一下我会讲一个14岁，好，谢谢你的鼓励。哥，你不要以为不可能，因为14岁都可能。可以不要讲我吗？17岁的少年，好，他爱上了这个42岁的妈，这个妈妈，所以这个干妈其实他本来是有结婚的，而且有小孩。那他呢？把这个少年呢有带回家，可是被他老公发现，说他们两个人好像很暧昧。后来呢，果不其然，就是太太跟他承认，承认以后呢，他们在外面啊有过这个关系啊。那后来跟他决定跟太太离婚。那这个太太呢，在离婚之后，他也觉得很后悔，所以呢，他回来求先生说啊，让我回来啦，不然子女怎么办，对不对？哈啊，我跟你道歉。后来先生又让他回来，可是先生让他回来之后，这个少年呢，就开始不断的回来。他想跟他断了，对不对？女生想断，对，男生不想断。17岁的男生，17岁少年维特的烦恼是14岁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记不记得那本书？对，那这个是寂寞的17岁。这个，因为你想14岁、17岁，有可能啦。这个就让很多家长也知道说，这个时间的男生他们的感情，那如果遇到这样的事情，要怎么的 smooth 的让他过去？我觉得那是一个过程，让他过去，不要上到新闻，造成这么大的伤害。可是很不容易是。可能哈，这是他们第一个，就是说，有可能是第一次发生关系的性伴侣，或是第一个比较有长久关系。我跟你讲，那个牵扯会很深，就好像我们讲嘛，你们跟第一个女朋友有牵扯这么深吗？还好吧，每个人的初恋都是刻骨铭心这样子嘛。哦，对，那个小孩子而言，其实他也没见过什么世面啊，你当时是跟另外一个多刻骨铭心。对，我蛮好奇的，可以讲一下吗？讲一下嘛，治疗一下我们啊，心理医生也有这一段情啊。我应该，如果是讲我啦，他真的要讲哎，好，等一下，好吧，先休息。这是你医生讲，本来就很直接，整个医生都会自杀。是啊，新闻大画画。哎，潘医师，刻苦你的心理是初恋情节。我初恋是应该19岁，我念医学院大一的时候，然后那个对象。我那时候很厉害，对象是学姐，哦，护理系的学姐，她4年级，她长得非常漂亮，结果后来毕业，她大四后来就毕业了嘛，就毕业了，她要出国，对，没办法，只好分手，对，那个女生很成熟妩媚，对不对？她其实是蛮可爱的，你没有去爬他们家阳台吧？是没有啦，可是哦，当这段恋情结束以后，我大概那时候。所以他主动说要结束，对，没办法，因为他要出国了，对，那大概就结束了。后来我也没有再遇到他，就真的是结束了。就那大概有一个礼拜的时间，我真的是陷入哦，现在我们临床上讲的所谓的忧郁状态，没办法睡，然后完全不能吃哦，然后一下就瘦了3-4公斤这样，天哪！然后甚至就是开始会有一点不想活念头，就真的是情伤，然后因为这样才去专攻精神科，也不是啦。但是哦，那个时候年轻还好，其实大概一个礼拜后来就恢复了，所以其实还不到那种重度忧郁症。是，还有几天百特啊？我几天百特后啊，这不够刻骨铭心。对啊，期待，真正刻骨铭心的哇，美瑞这纯粹老条，今晚都没见你记啊。我们也是熬过来，但是后来再遇到类似的事情，好像就比较有免疫力。所以你说这，我觉得第一次，所以这你说这17岁男生，他就是所谓的初恋情节，不一定是初恋，但是可能是第一次发生性关系，而且是长期的，长期。所以这种很亲密的关系哈，尤其是你人生中第一个，你要去割舍，其实那是很困难。所以为什么很多人第一次，也不是讲第一次啦，就是说，比方说你的婚姻失恋、离婚，我们会讲。